部啊，吃边部啊。来。好像轮班的这样哦。他刚才睡觉在肚子饿了。对呀，肚子饿。他是这样干干的吗？都会干。有配料吗？就没有水了，这样干它吃什么？能吃会哦，好像我们吃那个감자这样。감자还有水吗？这种有水。这应该是很贵的，中国族的，中国运动的。吃的好像熟熟的。不是，我要去看看的。养啊！真养了哈。这个东西。它是真的。起来呀！他换位置。坐那边，你看坐那里。屁股痒。一个人。屁股痒。一个人做动作。做动作呢就。那还行，还行，好吃。很多。我看到人蛮紧张的。我希望哪一个比较香？这个好吃。这个比较香。那个好吃。哇，是蛮多的哈。哇，里面的啊，外面皮心是没有吃啊，这里面的。감자是감자皮不能吃吗？你在浪费哦。还没有吃完，你这一抓。好漂亮。他是要去游泳啊。好洋文看。好洋文看。回家。我手这里。他都收完了。他的比较清晰。先生你好。对啊，那边。没有。没有啊，你拍到吗？我的饭还是鸡样。Hello。他名叫冰淇淋。你在抓？凤仪，好像凤仪。又在一抓，整这样都能抓了。没有冲凉，没有用玻璃深铺啊。看他这么，哎呦。
摆篮。哎，这个好，这个很好。再帮我帮你拍一张。地图就这样，跟地图一样。可以做吗？听说。痒哎。好像在跳舞一样。cái này họ đang chụp hình. Ủa là đang chụp hình rồi.